个平均分数就在中间，所以要画一条线你就知道，这画一条线下来就是 82.5， 就是这样。数学这个几乎人人唯恐不及的学科，台南一位数学达人，他能用三秒解题让你爱上数学。来看一般的除法会怎么算，一般的学生就是13除以25，这样慢慢除慢慢除，这样的方式嘛。那我们要告诉你，刚刚不是讲过25是那个4，这个是在说明用。我妈妈她是真的，她没有念书哦，她没有念书，但是她在数理方面的记忆方面的特别的强。我记得小时候大概我国小6年级的时候，她就会解一题所谓的鸡兔同笼的题目啊，大家都吓一跳啊，没有念书的人她怎么知道答案呢？她就光是这样子心算，答案就给你了，对啊。所以我应该是受到我妈妈的遗传，然后从此呢就跟着就喜欢数学了。从小就开始喜欢数学的刘清田有超乎常人的解题洁癖，不断在找寻完美解题的方法，一股脑埋头进数学世界。那一般人对数学他可能比如说这一道题目呢3分钟做出来他可能很高兴了，但是呢我可能不满意，我在想说这个3分钟的解法我可不可以把它变成1分钟，有没有可能变成30秒或者10秒甚至3秒。除了留着对数字狂热的写意，刘清田也热爱歌唱，时常举办演唱会，邀请其他人一起站上舞台，一起追求梦想。对于数学的热情让刘清田开始从事教育工作，他制作活泼生动的数学材料，从传统纸本、数学游戏到科技平板、电子书，甚至举办多场免费数学讲座，就是为了让数学的乐趣让更多人知道。其实我在念书的时候，数学是看到老师我就怕，然后就是一直用背公式要死背的，然后今天觉得数学听完之后感觉好像很活泼，而且感觉是让我突飞猛进的那种感觉，然后对数学开始觉得有兴趣。我觉得刘老师的数学他把它变得不像是我们好像从小到大学就是一个公式然后要背起来一个一个算，然后刘老师好像很直觉很直观的告诉我们说一眼就看出来这个就是答案我觉得刘老师真的是很厉害厉害的地方。这部分我真的很推荐，就是不要用一直用公式去硬去解题目，你这样到后面你的数学会永远都跑不起来。累积多年来的成果其实都是因为一个梦想，数学博物馆。为什么想将三秒解法数位化，其原因就是两个字，置业。所以像这样的电子档案呢，我们给它统计过呢，我们有3大类了，一种就是平面式的单纯的解题，这样的平面式的，另外有一种呢是我们长久做广播电台的节目，那广播节目做了好几年，也有那个3分钟解释一题所谓的三秒解法的概念，那么还有动画，这动画的东西才是我们公司最大的资产。这3大类型的档案我们把它加一加就有16000多个档案，所以呢我想说那我的内容这么多，我应该挺身而出，我应该来筹备一个数学博物馆。数学博物馆中预计设立10区，呈现多样化的数学，希望能够影响家长带孩子来，全家一起学习，数学老师、数学系学生来分享教学心得，更创造在地就业机会。里面还有一个我们最大的那个功能了，我自己觉得啦，我们把数学博物馆呢把它分成10大区，其中有一区呢我们称它为名师轮流秀。什么叫名师轮流秀呢？就是说每个学校的数学老师可能他有研究出来的很好的作品，很珍贵的东西，但是呢平常他只能够教给班上的同学，在博物馆里面呢就很多人会看得到啊，这样你受益的人就多了嘛。刘清田这一份置业希望能从台南发散到全台湾，让每一位从数学博物馆离开的孩子是带着笑容重新认识数学。当然是很希望说学生以后不再害怕数学，他觉得说数学蛮好玩，这样子我们就觉得说这样蛮感到安慰的了。3秒解题爱上数学。